当我和女同事来民宿团建，哎，你别说，这民宿还挺好看的。哎，这还有私汤呢，晚上可得好好泡一泡啊。我陪你泡啊。你陪我泡。我也想泡。哎，晚上再说吧，你们赶紧放行李，选房间。这院还挺好。哎，管家，这水也换了吗？嗯，这水都是一块一换的，放心吧。啊，哎，咱们这院几个卧室啊？四个。四个啊，行，那没事。不是你们四个都选好房间了？就四个房间，你睡哪儿？不是，没事，你们先选，我再说呗。赶紧去，赶紧选呢。哎，你选这屋了？哎，要不晚上你跟我一个房间吧，我这通铺，我旁边也能睡。不是，这不太方便吧？没事，咱俩一人睡一边呗。你别说，你这通铺是挺大，那我再看看吧，万一有别的房间呢？有吗？我先问完呗，等问完再说。嗯，行。哎，石榴，你住这屋啊？你这是炕吧？这么大？对啊，晚上你跟我一个房间呗。啊，跟你一个房间？他们都习惯自己睡，我没事儿。这这么大，你睡这儿呗。不方便吧？方便啊，一人睡一边。那这样，你等我问问管家，看有没有能住的，然后再说。行，那没有的话就睡这儿。等问完啊，等问完。你选这屋啦？你别说，你这屋还挺有特色呀。你晚上跟我一个屋呗，我自己晚上害怕。不行，你这就一个床，我怎么睡啊？哎，那有啥的，没事儿。你害怕你就开灯睡呗，都离得不远，你这隔壁啥的也都有人。你这样吧，要不等那个我问完管家。行，那你赶紧问。啊，哎，管家，你这还有别的屋能住吗？就除了这四个卧室。啊，别的没了，除非你跟我睡外面。啊，那算了。哎，不是，哥们儿，你一个人出来带四个女生啊？公司团建都是同事。哎呀，那你可真幸福，你不像我们这个住郊区，想认个女生都没机会。晚上住我这儿吧，我这是个通铺。住你这儿？嗯。我晚上睡得晚，还有个合同要改，你就先睡这儿吧。不是，那你晚上不睡了呀？睡啊，咱俩一人睡一边，不然就四间房，难道你要睡外面？我再想想吧，主，我再想想，这可咋办呢？找个睡觉的地方吗？没有啊。那你怎么睡啊？不行，我就不睡了，我在院里给你们站岗。不行，你就睡我那屋呗。睡我那儿吧。等会儿，等会儿。不睡觉怎么行？睡我那屋。我这屋这么大，睡觉的地方你住呗。啊？你睡哪屋？睡哪屋？我。